下雨吧。我感觉我人都快冻伤了，冷都受不了了。这2天真的是冷爆了，天天烤火，然后皮肤干到爆。有没有烤火空调，然后干到爆的，一定要用精油，而且它一点都不护理。你看我们家干成这个样子，我自己的皮肤真的好润。前段时间我这个地方老是拧鼻涕啊，有一点点干，我就涂了几次精油就好了。现在我们泰国火不想干都难，我有自干法宝，先精油，再用虾青素刺泡，再用精油封锁它，这刺泡都挤不出来了。脖子也要涂，2支虾青素刺泡，上一层油，1、2滴就行了，干皮2、3滴。哇塞，第2天皮肤真的是又亮又透又润，这个时候是最容易长皱纹的时候。过一个冬天，到时候长了2个皱纹就可划不来了。录写的。耶！赶紧，你帮我搞事业线达到100。阳台上。哇！给我提点，给车提一点。哇！那这个血都进来了。哇哈哈！哇！这中间那个为什么没有啊？哦，阳台挡住了。张毅不在这儿，不知道湖南下雪了没有？难怪我说昨天晚上好像雪字。这个肯定是双黄蛋，这么大，没有双黄我吃掉。耶！耶！大吃。连把一赶紧走是吧？也小脚印子。这个精油今天多涂一点。我昨天晚上我用了油、虾青素，再用油包裹，油包刺泡法。第2天真的皮肤是又嫩又亮，一点都不像冬天的皮肤。除了抗皱紧致之外，还挺亮。丰台的吧，点不错啊。冬天就上火。老妹儿，你皮肤今天都没那么干了哦，之前跟接口噻你。京东麦钙3层倍，来年整皱馒头碎。家伙现在点半没有小麦，希望明年小麦又是大丰收。这盛世如你所愿。牙科到许没养个护肤啊，羊绒称露，促进皮肤的吸收。火压少了，直接嘛吃鸡胸的腹嘛，那个大的肉。避免少哈子，我就是干燥皮肤哎。所有护品中最滋润的就是精油，你可以把精油放到面霜里，扩大它的滋润度。一个冬天不真是精油帮的太忙，给我点上这温度少许都给。感谢这场大雪不啦，让你们提前回家。哇，这也太漂亮了吧，和雪花一样。腿都结冰了。你的网子要不？有碗炒火锅。有了网子打火锅是真好。牛肉锅、海带，又来一锅了，开吃。有没有吃肯德基的感觉？哎呀！哇，小颖切的也太薄了吧！回去我请你做，我吃不了了。这棉花好吃啊！哇，冬天打火锅还是非常配的。好臭！哇塞，一个大衣服一样。啊，不臭，好香的。臭的翻白眼。灵魂人物，好人家火锅底料，直接干2块，炒一下更香。好香啊！上菜喽！冬日火锅，好香，45块钱一包，39块8，3大包，还送2包牛腩火锅。对，好，谢谢你。好吃不啦？火锅好吃，现在晚安吃。我这个是加一个这些牛肉丸子。哇，直接爆汁了。
边烤火边吃火锅，爽不爽？哇，香不？香。牛肉丸不够，等会还再下一碗哦。火起来好香哦。看有头啊，都不给几只。我跟你讲的呢，月糕吃饱饭，精油，再吃下清楚吃饱，再是精油，第二天皮肤是又嫩又透又亮。要在那时候嘛，一个一周最起码要2-3单。我这个角度绝美了嘛，这边雪景，那边雪景，那边雪景，3片雪景我随便看。老妈爱心菠菜，像腌菜，大长头，哇，香！最好看的口红，泡一泡，然后给我人海上，这口直接上天。正是我的场来了。超大的。干嘛做？真的雪天吃火锅太爽了。好吃脆的。好了，姐妹们，我继续吃了，我吃饭有点慢。